我说他来，啊，你说话一定要注意分寸。切记一点，不要提赵雷。如果今天他答应了，那更好；如果他没答应，你也不能怪我，因为我毕竟是尽了力了。这个徐半夏是什么样的人，你我都清楚。生意就是生意，那个邪的歪的，别胡说八道。哎呀，徐总来了，你好，徐总，你好，徐总，好久不见啊，徐总。 徐总，秦总，秦总，赵总，别呀、啊！你现在是秦总，我就是个业务代表。坐吧。但是别误会啊，我今天纯粹就是陪着老婆来应酬的家属，没办法。 他不在家，没饭吃。来，坐，来里边请，里边请。边坐，先先先，裘总，这什么意思呀、啊？啊，耍<是>我呢是吧？赵总今天来了，那咱们的事还怎么聊啊？啊，我跟赵总做的是一样的买卖，如果我今天在这把我的底价都漏了，那我今后在圈子里边还怎么混？裘总。 如果你要是不想合作的话，那就直说，没必要在这假惺惺的，既唱红脸又唱白脸的吧。秦、si、总，坐下说坐。坐呀，坐下坐下，先坐先坐。哎，行行行行行。秦总，这事不赖邱、嗯嗯、总,总，你消消气。赵磊说的是真的，他确实是以家属的身份过来的。嗯 我带他来的目的就是想告诉裘总你，你在厂子里负责的是销售和出口的业务，在做任何决定的时候，最应该先考虑的是公司的利益，而不是我的感受。不管你裘总最后选择哪家公司，我都不会和赵磊的公司合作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 看到邱迷正的表情了吗？我真想拍下来给五间设看看。你没生气吧？生气啊！但我生气有什么用？生气也没有用啊！但我没有想到的是，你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啊，就这么无情的把我抛弃了。老板，你是不是多少得给点补偿？ 把下半辈子都补偿给你了，行么、嗯？嗯、这不还差不多。我们约好，咱们还是把工作和生活分开。家就是家，别在家里弄得好像换个地方办公一样。 但是我还想多说一句啊！我是从来没见过把开业典礼和婚礼一块办，对，也只有这许半夏能干出这种事。 咱以后挣了钱，就在这儿整一个大码头，万吨级的货轮直接往码头上一靠，直接进堆场。北边还去不去？钢还买不买了？翻不翻身了？堆场还建不建？等你从国外回来，咱在这儿建一大院子，建三个大院。咱堆场开业剪彩就应该是我们三个。哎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咱办一个自己的钢厂？ 那咱就自己干，咱一定能干成自己的钢厂。我保证，三年以后，我一定会让这一片全部灯火通明。我一定会把钢厂建起来，建给小陈看。我们要新钢厂了，咱们之前说的，真的要实现啊！可是我看不到，但是我想想以后，钢厂的炉火。 我就觉得有一束光，我们的新钢厂叫做宇宙钢铁厂，面上如同望远镜般照见远方的风浪。理想的,的一面墙横在爱恨的对立面上，如同放大镜般折射内在的向往。 真让人想不明白，家大业大，结婚这么大的事，干嘛非放在钢厂食堂、啊、早知道你要放在这儿办，我就掏钱给你办。我要的就是这个，把自己嫁出去，把钢厂娶回来。 我改口了，那你应该对我负责。我拿回来的越多，你赚的越多呀。但我不是一个占便宜不扛事儿的人。好好想想，是老老实实的回来，还是要这笔钱？我要钱。奸商啊，奸商 <laughs>！我到现在都不敢相信这是真的。但是现在你熟了呀，就不再是毒，是一味药。我是怕我的野心让你再受到牵连。 那我们结婚和不结婚又有什么区别？呢？如果没有遇到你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再结婚。做生意是理性的，但我相信你，他就不是理性的。不管对你还是对这个钢厂，我问心无愧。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我怎么会后悔呢？我现在是迫不及待的要娶你，许半夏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傅磊，我爱你。 今天我作为新娘许半夏女士的老大哥，同时也是新郎赵磊先生的老朋友，呃，作为证婚人，哼，哎呀，我就别别照这个念了，是吧？哎呀，再好的稿子也不如有感而发的好。来到了这里，呃，就想起了很多过去的事情。这个厂子曾经我是经营不下去了，没有人敢接。 只有许半夏，他不但敢接，而且是诚心诚意的从我的手里接过来这个厂子，是他救了我。在此，我对许半夏表示衷心的感谢。 行了，吴总，咱们一家人不说两句话，以后咱们就把这个钢厂一起办好。今天我和赵磊选择在这个场地举办婚礼，也是希望咱们钢厂还有大伙儿还有我，我们以后都成为真正的自己人，好吗？好。大家，你冯哥呀，特意为你们准备了一个礼物。哎，老冯，老邱，呈现出来。 不要现在总想着挣钱的事儿，你现在当务之急啊是赶紧找个好男人嫁。好男人都结婚了，我就想赚钱。裘总，你那个厂子在这一年多的时间里，要是没有我，早就没了，对吧？在你眼里还有没有规矩？有没有长幼尊卑？你凭什么这么跟我说话？你知道为什么咱们滨海的商人能在全世界开花吗？就是因为啊，咱们团结。 商场是企业，企业就得经营，经营你懂吗？你办过企业吗？您是前辈，我不懂，您可以教我。我就说那么多了，都给你留下了。要是真是解决不了问题，待两天就赶紧回来吧。生意归生意，我还是不想伤了感情。在这些人当中，我的心眼儿还是偏向你。 这个是我的，这个是我妈给的。这么大红包，你看，正好跟你说个事儿。嗯，这红包你可以拿回去了。我和赵磊商量了，我们办婚礼收的所有的份子钱，还有我个人也会拿出一笔存款，作为我个人对你们投资。我觉得你们说的没错，物流会是一个在未来来说发展很有潜力的行业。好好干。 别给我丢脸、啊！不是姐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我当初只是想要争取公司给我的投资，不是想要个人的钱。别呀，我还指着你们带着我发财呢。你要是觉得不好意思，一会儿出去的时候你帮我挡挡,挡酒。二位哥，稳干完这杯，我们先走了。 二位呢，肯定是要做到最后的。我先走，一会儿呢，小许来了，帮我跟他说一声啊。走什么走？你换衣裳去了。一会儿回来肯定是挨着桌子敬酒，得回来不在这，不能不给人面子。二位，我结婚的时候你们给我面子。开个玩笑啊，爱情这个事儿。 我算是看明白了，不想扫家的兴。要说做生意呢，我肯定不如二位；要说这婚姻，你们肯定呢没有我有这话语权。哎，这事儿呢是挺浪漫，但是其实啊比什么都实际。要想走得远，光靠这爱情啊。 不行，我先走了啊！这杯我敬，必须喝，喝！答应过我的，好好对待，一定！恭喜！哎，位，<诚>哥，我就先走了。别呀！别别别，有事儿啊？不是不是，这个场面上客套的话呀，我就不多说了啊。 照顾总单独聊两句。行行行，跟你们聊。来，邵总，来<唉>，有什么话你就说。呃、嗯，小啊你比我了解他这人啊，就是爱说真话。可是，往往这真话呀，他不是不好听的。以后啊，多让着他点。 算是一个过来人的劝告，你放心吧，谢谢冯总。心意到了，走了啊。那我不送你了啊。各位，经过这几个月，我们国善金安对贵公司进行的法律、财务和行业等一系列的尽调。 我们认为，目前贵公司在规模、生产、销售、影响力等方面已经相当成熟，是上市的最佳时期。因此，我们今天为大家准备了一份特殊的礼物，来庆祝宇宙钢铁集团从今天起迈出上市的第一步。徐总，请节目祝贺！ 我的同事将竭尽全力，不辜负大家的信任，让我们共同打好这场攻坚战。让我们再次预祝宇宙钢铁集团成功上市。博善金安帮助上市的公司占了批发项目的市场份额的百分之五十，交给你们来操作，我们非常的放心。有任何要求，你们尽管提。 具体细节呢？等流程过到的时候，我再与您沟通，免不了多麻烦您。呃、啊，通过这段时间跟徐总的接触，我对他的人品、商业诚信度毋庸置疑。但是我还是要提醒一下各位，接下来我们的每一步都会在证监会的监督下进行。我与大家分享六个字：合情、合理、合法，请大家切记，尤其是各种数据，不能出错。 更不可能虚报。明白，法律是底线。我们现在是一条船上渡大江。那天楼征跟我聊公司上市的时候，我看到他们给我们公司的估值。你知道我多用力才能憋住不笑吗？高一进说的没错，公司上市之后，公司的价值不知道会瞬间膨胀多少倍。 如果三年之前你跟我说公司会上市，我会觉得你疯了。但是现在，我兴奋的快疯了。哎，就一件事儿啊，我就想知道，你用力的不笑是什么样？来，来一个。就这样啊？那一点儿也不用力啊？那你来一个。嗯，我想起来了，许老板，你违规了。 怎么了？是谁规定的？咱们在家是不能谈公事的，对吧？罚一杯。我不喝。哎，你你我这是谈论公事吗？我是回来第一时间跟你分享我的喜悦。哎，很狡猾啊你！分享这个词儿用的好。<laughs> 我狡猾。<laughs> 好，那来祝贺许老板，事业往前走了一大步，干杯。 以我对你的了解，你应该是泼我冷水的，你还庆祝我，是发自内心的吗？绝对发自内心。今天只有开水，没有冷水，而且开水都泡面了。我真的觉得你公司上市这事儿啊，我特别开心，于公于私都开心啊。于公说，对吧？事业版图往前进了一大步，我开心啊。于私说，公司一旦上了市。 不用所有的事情都让你亲力亲为，我也开心。这样呢，我们俩就有很多的时间可以在一起了。哎呀！那是什么？我这是嫁给了一个什么样的人呀？啊、嗯哎！嫁给了一个你值得嫁的。